身体上起，右脚里扣，左脚外摆，转身上步。右脚里扣至左脚处，左脚横上步成马步，身体左转一周，随身体上起，左转，两手里合，交叉于胸前挽花，两手挽花外分至与肩平时，左手回收至左肩处，右手里拦，横棍平扫至胸前，棍高与肩齐，目视棍稍前。身体上起，左脚向前进步，右脚经左脚处向前上步，身体右旋左转，左脚根部呈斜马步，左手握棍把前推下压至左胯侧，右手握棍中下压，后撩滑弧前劈至腹前，棍高与腰齐，目视右前方。右脚外摆向后横撤步，身体右转，左脚里扣撑斜马步，同时双手握棍滑把，右手握棍稍，左手握棍伸，随身体右转，右手回收至右腰处，左手横推把至左肩处，棍把由左下向右上拦击至体前上方，目视前方。右手握棍回抽，左手捋棍至棍把处，身体左转，左脚外摆进步，右脚根部呈斜马步，左手回收经左肩处下压至腰部，右手横推收臂翻腕至胸前，棍稍由右向左上挑拦击，目视棍稍。左手前推棍把上挑，右手回收棍稍下压，左脚外摆进步，收右脚向前上步，身体左转呈斜马步，左手滑棍至棍把处，右手滑棍至棍中处，两手握棍向前劈棍，棍稍至与膝齐，目视右前方。步行不变，双手握棍前推斜架于胸前，左手握棍把经左肩上方下压回收至左胯侧，右手握棍中上挑里合收于左肩处，棍稍垂直向上，重心左移至左腿，右腿提膝向前上踢，高与肩齐，
墓室右脚前。右脚回收，左脚蹬地跳起，右脚斜前横跨进步，落地支撑，收左脚向前上步，右腿屈蹲，右膝虚跪地，两脚距离约与肩同宽，同时两手握棍回收至胸前，目视棍稍前。身体上起，呈斜马步，左手握棍与身体左侧上提至左肩处，棍把高于肩齐，右手由胸部下压至右腰侧，棍稍低于右膝，目视棍稍前。身体上起，左脚向前交叉上步，右脚经左脚后向前上步，呈斜马步，同时双手握棍外旋绕花回收，右手支右腰部，左手支身体左侧后方，随后双手握棍前捅，左手支左腰上方，右手支腹部前方，棍高与腰齐，目视右前方。左脚回收半步，右脚后退呈斜马步，同时左手前推棍把前扫上挑回收至左肩部，
右手随之后摆滑弧，指右腿外侧捋棍，理拦指腹前，棍稍高于膝齐，目视棍稍前方。身体上起，右脚外摆进步，收左脚交叉上步与右腿前，双腿屈蹲呈坐盘步，同时两手里合翻棍随身体下坐，双手交叉握棍横于胸前，左手在身体右侧棍把向右，右手在身体左侧棍稍向左，目视前方。身体上起，两脚碾低，右脚向后横撤步，身体右转成右弓步，两手外分理合交叉，翻棍绕花至胸前，随身体右转，左手回收至右腋下，右手外摆棍稍，由左下向右上横扫，目视前方。右手握棍回抽，左手换握棍把处，两脚碾地，身体左转，左手回收至左肩处，右手下压横推至右腹前，棍稍由右向左拦击，目视棍稍。收右脚向前上步，左脚跟步撑鞋马步，同时左手向后上方抽棍，随右脚落地向前方下捅，左手握棍把至左腰处，右手握棍中至右膝上方，目视棍稍前。右脚进步，左脚跟步撑鞋马步，右手握棍稍上提，回收至右肩前，下压至右胯外侧，左手下压经身体左侧收臂上推至胸前，棍把上挑至面部前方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向后退步，左手回收至左胯处，右手理拦至腹前，双手握棍平扫至身体左侧，左脚向后退步，右手回收至右胯处，左手理拦至腹前，双手握棍平扫至身体右侧，右脚向后退步，
左手回收至左胯处，右手里拦指腹前，双手握棍平扫至身体左侧，目视前方。左脚向后撤步，右脚跟步，右手捋棍至棍中，随撤步，右手回拉，左手下压，棍梢与身体右侧，滑弧下劈至与腰齐，左手握棍把至左腰处，右手握棍中至右腹前，目视右前方。身体上起，收右脚至左脚处，正步落地，左脚进步，脚尖点地，呈左虚步，左手前推下压至腹前，右手后摆上举至右肩处，随左脚进步，双手握棍上举斜架于头顶上方，右手至头顶上方，左手高于左肩齐，目视前方。